玩去吧，玩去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小厨娘现在在沈阳的太平庄小区，它是一个筒子楼，外观很正常啊，就是一个老小区，但是里面啊别有一番天地，咱们进去看一下啊。我也第一次进来。再给大家拍一下啊，看一下啊，号称沈阳的九龙城寨，有点像就是香港的电影啊。看这车啊，都老古董了。现在还是白天，在这里面一楼特别暗，这都是住家。咱们上顶看一看。我这里上了2楼，这儿有个塔，屋里白天还需要打灯。这儿搁了，这个灯还一闪一闪的呢，我天哪！啊，这个上面还亮的鞋，啊，还亮的胸罩，还晒的被。我不知道外卖小哥来这儿能不能找着。但这家应该没人，电费钱真多。这节目放外面了，刚才吓我一跳。我这是几楼的？继续走吧。这位挡上了，这是养狗还是养鸡呀？楼下狗，楼上熊猫。你好。哎呦，这样嘛！哎呀妈呀，这也没给你带猫粮啊！这猫可比狗好多了。哎呀，这懒样！你好呀，你也住筒子楼里面啊？哎呦，这第一个在筒子楼里面跟我打招呼的小猫咪。玩去吧，玩去吧。拜拜，猫咪，你睡吧啊，小姨走了啊。放被上。化妆品了，什么都摆上。摆那化妆品。晾衣架这么多。在这儿直接就能，在外面直接就能化妆起脸，还有那个家具盒啊，起脸的。哎呀，太烟火气了，朋友们！我刚才查了一下，就是每一层有12户人家，一共是8层，马上到顶了啊！这8楼还挺讲究，这块有个钟。这么大声，我这样看起来有点晕。这外面稍微刮点风，这里面呼啦呼啦的。这顶上都好多灰了，这个是大梁。这真是第一次见啊！没想到沈阳还有这样的楼。从上往下看一下，这样。我觉得住这儿的好像都是岁数大的人多一些。哎呦，这声儿，这外边感觉风呜呜的。哎呀，手有点颤。太平庄这个小区，这种筒子楼一共有3栋，这是第1栋。